终身关心澳门 Premier 音乐娱乐盛典，盛典将于7月21日19点在澳门举行。此前，终身以3次获邀参加，并2次获得内地最佳男歌手，1次获得内地最具影响力男歌手。期待终身再获荣誉，并带来精彩舞台。到听见孙楠在《歌手2024》翻唱终身的人士，我才知道，即使像男歌如此无懈可击的技巧，在终身那无与伦比的天赋面前，也会变得一文不值。孙楠的演唱里边，技巧他应该是位于作品之下的，他从头吼到了尾。周深的歌到底有多难驾驭呢？无论是乐坛大咖还是新生鬼才，即便再卖力的演唱，也难得周深的一次精髓。这个视频就带你一口气看完实力歌手翻唱周深的歌曲，对比原唱，你觉得是原唱更戳心，还是翻唱更有韵味？首先就是孙楠在歌手2024夺冠的人士，南哥恨不得将毕生所学全部用在这里，全程技巧在线，如推背感舒适，让人安心。让死亡亲我，让恐惧亲吻我，摧毁我深爱的一切，个人夺不走我的抉择。看世界灭我，但命运的生命如剧烈的璀璨熄灭前，也将点亮孩童的沙漠。周深空灵绝美的嗓音让人世层次感十足，歌声兼具力量与温度，将歌曲宏大悲壮的意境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只为梦中高歌的族类，生命像烟火，那就点亮孩童的双眸，未来的瞳孔。然后是生活总该迎着光亮，黄绮珊用歌声诉说爱与期盼，犹如温水煮青蛙，等到反应过来，早已被深深感染。家人心朝着我想一路上包容着混乱的伎俩，我想一放下世界就还给你妄想，我想你知道爱就在我心里流淌，生活中该迎着光亮，在跌跌撞撞也要坚强，数着流星降落的肩膀，而我一直陪伴在你身旁。周深则来得更直接，清澈空灵的嗓音一秒击中你的心脏。生活总会经历挫折，但生活总要迎着光亮前进。在迎着光亮，在跌跌撞撞也要坚强，数着流星降落你肩膀，而我一直陪伴在你身旁。生活总该迎着光亮，吃过过后拥抱更多希望，铁的尽头叫做阳光，手中的幸福终将山峰。还有大鱼，毛不易开嗓给人的荒凉感十足。把你飞远去，怕你离我而去，更怕你永远停留在这里。每一滴泪水都向你流淌去，倒流进天空的海底。而深深用自己空灵悠远的天籁之音赋予了大鱼生命，让人根本停不下来。看你飞远去，看你离我而去，原来你生来就属于天际，每一滴泪水都向你流淌去，倒流回最初的相遇。化身孤岛的鲸也曾被大家争相翻唱，容祖儿歌喉唯美动听，唱出人间最美邂逅，好治愈。你对一身破旧，而歌声却温柔，陪我漫无目的的四处漂流，我的背脊如荒丘，而你却微笑摆首，把它当成整个宇宙。
周深的演唱则像是在讲述一个遥远的故事，每一次演绎都是那么充沛饱满，顶级轻混音也是其他歌手所不敢挑战的。借山川与河流，曾以为我肩头是那么的宽厚，不够撑起海底那座重楼，而在你到来之后，它显得如此清瘦，我想给你能奔跑的岸头，让你如同往后。视频最后是个消息，周深不参加 B 站的周年庆活动，可能有别的行程，七月份还有贵阳演唱会。昨日有海米在布达佩斯机场偶遇了准备回国的周深，乖乖排队检票的深深好可爱，就是不知道有没有看见海米在机场给他准备的应援视频。跑男21号录制结束，周深跟工作室的小伙伴还去了别的地方，好像是维也纳，不知道是去旅游还是工作。随着匈牙利录制的结束，也意味着这一季的奔跑吧结束了。24日，周深的跟拍 PD 也在微博分享了杭州录制捉迷藏游戏的一些小花絮。最有意思的有几点，一是草地抢帽子游戏，周深基本上是和沙爹相爱相杀。匈牙利录制时有一趴也是这样，车上也会靠着沙爹小气，实名羡慕嫉妒杀意了。为之摊开棋局，舍弃昨日才刻薄，再见了我的月光，我的蓝，我的爱，钢铁的巨兽在轰鸣，我们拒绝走入夜晚，破碎是新生的约定，我便愿为尘埃，让死忘记亲吻我，来摧毁我深爱的一切，可人夺不走我的选择，看指尖湮灭我，看你凝得不白化的，让生命如剧烈的烟火，璀璨熄灭前也将点亮孩童的双眸。若知道你淹没的来路是非是真是微妙是希望，我们依然前行，没有光指引，我见过失去的朋友，让时光笑我，你无需记得我，来摧毁我深爱的意，可怜夺不走我的选择，看指尖湮灭我，看你凝得不白化的，是微茫中高歌的族类，生命像烟火，那就点亮孩童的双眸。